影子少了一撇，我教你剪吧。不着急改，等娶你进东宫，有的是时间。 你若来，我自欢喜；你若不来，我继续等待。三哥，你也太会了吧！我得赶紧拿小本本记下来，没准以后还有用呢。这，哎呀，害羞了。 难道是嫌我拿不出手？南北，哎，奴才在。把镜子给我拿来。来了。不应该啊。哎，殿下，你觉得本王怎么样？ 天下自然是英俊潇洒，风流倜傥，玉树临风，气宇轩昂。哎，闭嘴吧你！就你会溜须拍马。奴才说的是实话。小豆子从小在黑犬巷长大，难道那儿的才俊比我要强百倍？哎呦，殿下，那是黑犬巷。 这黑犬巷也就是磨刀的丈二麻子、杀猪的李逵，哪有什么青年才俊啊？是吗？殿下，这都五更天了，咱睡吧。那他为何要推开我呀？小姑娘，耍耍性子，你再哄哄就好了。 殿下，殿下，走啊！现在啊，走走走走走！哎，哪去的？奴才还没睡呢。快点儿！哎，谢殿下。殿下想喝羊杂汤，为何要亲自动手？你懂个屁呀！殿下五更天起来就是想做一碗爱心澡。 谢殿下赏赐，我要的新鲜羊杂好了没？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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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！快什么？盖上！你们来尝尝味道如何？别光笑啊，尝尝。